Hello， 大家好，我是 Julian 朱利安。大家好，我是 Navalera， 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及开启小铃铛哦。欢迎回到和孩子谈钱的节目啊！今天是2021年的7月24号，也是我们第9集节目。那今天节目一开始呢，我想要先感谢一下 Jessie 哦，因为今年暑假的疫情呢，原本规划很多这种理财的夏令营啊，都取消了。那我也看到很多老师反应很快，把那个课程呢都转换成线上的方式来进行。但是因为我们本来的这个实体课程是透过桌游来操作，所以原本其实我还很犹豫，就是说如果改成这个线上的桌游呢，不晓得可不可行，那也不太确定这个效果怎么样。但是因为刚好这个 Jessie 的学校，那前阵子也都是改成线上上课那我发现小朋友们在这个短短的2个月之内，他们在数位工具的运用能力都大幅的提升。所以其实在设计线上桌游这件事情上Jessie 其实给我蛮多这个很棒的灵感跟想法然后让我可以顺利的设计出一个我自己觉得还不错的线上理财桌游所以在这边也谢谢 Jessie 的帮忙。你自己觉得在设计这个桌游或者在玩这个游戏的时候，有没有学到哪些理财有关的观念呢？就是会学到什么是收入支出，然后财务报表，然后还有什么是投资，还要练习记账。的确透过这个游戏呢，我们把刚刚 Jessie 提到的一些观念，例如说收入支出，还有一些简易的财务报表的观念，然后呢记账的练习这些入门的观念呢都包含在里面了。那7月份的线上课程呢也在这个礼拜顺利的告一个段落了谢谢各位爸爸妈妈还有同学们的参与。那我们也预告一下8月份的课程呢也即将要开始招生我们会推出进阶的课程，所以如果呢家里有小6以上包括国高中的同学，那在暑假有兴趣呢利用这个最后的阶段来学习投资理财的话呢，欢迎大家来报名。那特别尤其是那些不在台北的朋友，因为以前我们的实体课可能都有这个时空的限制，但是现在线上课呢就很方便那也欢迎大家呢来帮我们多多的分享跟推广。好，那今天呢也借这个机会来分享一下我自己呢玩桌游的故事。那这个故事要从20多年前开始说起那个时候我也还是大学生，然后呢即将毕业走出校园，变成这个社会新鲜人。那也是那个时候才开始觉得自己好像要长大，变成大人了应该要开始认真思考自己未来的方向。那也觉得理财其实蛮重要的，可是以前我们在学校也没有教怎么理财，我的爸爸妈妈也没有教所以其实对理财投资这些观念都是一窍不通。那不像现在资讯很发达，网络上有很多的教学很多爸爸妈妈也比较重视理财教育，所以呢很多的小朋友像你们一样，可能在国小甚至在幼儿园的时候，爸爸妈妈就会开始引导呢讨论这种理财的观念。那不过以前那个时候20年前，我妈妈也分享了一本书给我，这本书呢叫做《穷爸爸富爸爸》，在20年前的时候很有名那这个作者呢他设计了一套桌游叫现金流，所以呢我也很好奇的去买了一套。那可以说是因为这个游戏开启了我对理财的兴趣。这个游戏可能很多人听过或玩过，或者没有玩过也没有关系我们稍微做一点补充。那这个游戏其实我觉得它跟传统的大富翁有一点像都是这种走地图前进的模式，但是呢又有几个不太一样的地方。那 Jessie 你玩了很多次，你有没有觉得哪些地方不太一样？就是呢投资的工具不一样，然后获胜的条件不一样，还有模拟人生不一样。没错有几个主要的差异。第一个就是投资的工具大富翁只有房地产，那在这个现金流里面多了股票跟创业这2大类的工具。那另外呢，传统的这个大富翁就是比谁的钱最多或者把其他的玩家呢逼到破产就获胜了。可是呢，在这个现金流游戏里面呢，它是可以透过一个简单的财务报表呢来学习每个玩家都可以获胜，达到自己的财务自由的状态。那不过让我觉得最有趣的就是说，这个游戏它其实可以模拟人生。
玩过之后啊，你就好像可以预演自己人生可能遇到的一些理财的情境所以有一种沙盘推演的功能。常有朋友问我说要怎么样跟孩子来谈理财，那我觉得用生活的情境或者故事呢引导讨论当然是很好，可是呢坦白说，因为我觉得自己的口才并不是很好，很怕每一次跟孩子在谈的时候不知不觉就变得好像在说教一样或者呢像是在催眠，像大家都说这个跟我谈理财就很好睡这样子所以呢我觉得其实说真的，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会建议用玩游戏的方式让孩子或学生呢能够亲自动手来操作，那觉得好玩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触媒或动机，而且呢人人都很爱玩游戏包括大人或小孩其实都蛮合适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都会把这个我们的活动呢称为玩理财因为我觉得学习理财应该要是让孩子或者学生先觉得好玩有趣，然后愿意接受挑战先不要排斥，然后呢再透过这个一次又一次的反复练习，建立他们学习的动机这个时候他们在遇到问题的时候会开始呢想要去寻求一些解决的方法或策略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再去提供一些必要的观念或知识并且能够把这个生活的经验呢跟游戏来做连结那我觉得这样子的这种玩法或者说学习方式就是透过动手操作，然后遇到问题的时候主动寻求解答，然后再反复练习，这样的一个学习效果才能够真正的深刻而且长久。那以我自己来说，其实20年前玩这个桌游的时候，我不只是邀请一些身边的亲朋好友一起玩我还成立了一个网络社团，然后举办聚会跟大家一起教学相长。那也就是在那个时候，我大概累积了将近100多场的这个教学经验。后来我觉得最重要的除了玩游戏之外，其实我们应该要进一步思考怎么样把这个游戏去生活化或者反过来说就是把生活给游戏化，把游戏里面的这些理财知识跟精神真正的落实到我们的生活中，然后改变我们的现实生活中的财务状况，这个才是真正的培养理财力也是我们理财课很重要的一个目标。那像我自己在大学毕业之后，我就开始尝试创业。那个时候我想要做的是一个这个线上的音乐平台，然后类似现在的一些数位音乐平台。那可惜那个时候其实能力不够，那大环境也还不成熟因为现在可能大家都很习惯在网络上很多服务都数位化了，可是呢在20年前那个时候可能是连消费者他怎么样在网络上刷卡都还是有疑虑的这样的一个环境。然后对于这些所谓的音乐的创作者或者所谓的唱片公司来说，他们对于怎么样把这个音乐授权给数位的平台其实也是完全就是没有一窍不通完全没有概念的，所以这个环境其实也不成熟。所以当年那个创业大概1年之后就草草结束那虽然失败了，可是其实我觉得其实是很有收获的，因为我学到了很多在学校里面学不到的宝贵经验例如说我知道怎么样去创办一家企业，然后呢我也真的深刻的体认到就是你要去领导一个团队，还有这些人际沟通的重要跟它的困难。除此之外，另一方面呢，我也去尝试研究这个房地产，那去看了一些房子，然后呢想象着要把这些房子重新设计整理变得这个很漂亮美轮美奂的，这是令人很期待的。但是呢我也发现说其实要到处奔波去看房子看物件其实对我来说是还蛮累的一件事情。而且如果真的说要投资要进行这种所谓的改造要找这个合适的工班施工监工等等的这些工程上的细节其实执行起来也是要投入相当多的心力所以我觉得这个研究投资房地产对我来讲其实是蛮累的一件事情。不过这个是我自己的情况啦，我也知道说当年我们因为玩桌游而认识的一些朋友里面，的确有些人在创业跟房地产都经营的非常的成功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之中，其实最大的一个收获就是说你越来越认识自己
认识自己说你擅长什么事情或者不擅长什么事情。所以呢，最后我就选择了股票投资。那因为当年我以为好像投资股票就是只要在电脑前面看一看资料啊，然后下单就好。所以没想到呢，就这样子踏进股市到现在一转眼就过了20年了。所以我自己真的是把这个生活给游戏化了，从学习这个编做自己的个人财务报表开始。在游戏里面呢，我们就叫做计分板。那开始呢去摸索尝试不同的这种投资机会来学习。那后来呢，我选择成为专业投资人，其实很重要的一个原因也是觉得好玩，也是为了好玩。那当然了，对于这个国小或国中阶段的学生来说呢，我们会先从这个基本的观念开始讨论，例如说收入啦、支出啦等等这些基本的金融观念。然后呢，像刚刚讨论到这些比较具体的投资工具啊，会在高中甚至大学以上的阶段呢，就可以做一个比较深入的讨论。那不过对于未成年人来说其实说真的，投资房地产或创业还是难度会比较高一点。可是呢，如果能够连结像我们在第7集的节目谈到了这个给孩子的退休计划，也就是透过定期定额投资 ETF 来代替传统的这个储蓄的方式呢，那根据我自己在股市里面20年的这个自学摸索的经验，我相信这个方法具有很高的一个可行度跟实用度，可以真正帮助我们的学生有机会在生活中呢实现这个破关游戏破关的一个目标。那话说回来啦，虽然这个游戏人人会玩，也很多人在玩但是如果呢有一个合适的老师引导正确的观念，我觉得其实也很重要虽然我们现在已经使用的不是20年前的那个现金流桌游了，但是呢当然它还是提供了一些重要的观念值得我们学习。可是回想起来我发现在这个学习的过程之中，当年我自己可能就是缺乏一个合适的老师引导，所以坦白说其实也有一些我觉得受到误导的情况例如说呢当年我们很流行讲说所谓的这个财务自由，然后追求被动收入其实现在也很多人在谈啦。那我觉得这有一个盲点，就是说很容易让年轻人包括我当年自己也是会造成一些误会，就是是不是这个财务自由被动收入这个就是一种不用努力就可以无忧无虑躺着赚钱很爽的这样的一个概念但是呢，事实上其实在我后来的这个真实的经验里面，也包括很多我认识的一些真正达到财务自由的朋友我发现其实他们为了创造这种所谓的被动收入或者我们说投资收入也好，那其实他们都反而付出了更多的主动的努力甚至于有的比原本他们自己在本业上的工作还要加倍的努力例如说有些人是白天上班，然后呢晚上下班之后利用空档的时间再自己去额外充实这些投资相关的知识跟技能所以追求财务自由这件事绝对不是说不用努力，而反而呢是要更积极主动的学习，然后加倍付出时间还有心力去投资自己这个也是我们在不管在课堂上或者是在这个所有的机会里面呢，都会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重要的概念。好，节目的尾声呢，又到了我们的冷笑话时间。刘备字玄德，张飞字翼德。那你猜500字是什么？500是那个歌手伍佰老师，500的字很好看。500字心得。这是你们的作业是不是要写500字心得？好了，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如果有任何的想法或建议在下面的讯息栏有我们的 FB 社团跟 LINE 社群，然后欢迎大家一起加入来交流。请大家别忘了帮我们按赞、订阅及开启小铃铛。如果觉得今天的节目有收获的话，在讯息栏的地方也有赞助斗内的连结，欢迎给我们一点鼓励谢谢大家，祝大家防疫平安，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